灰灰，把手给我，有礼貌的土拨鼠都会握手哦。你啥子表情呢？不就是昨天没让你吃耗儿药，前天没让小姐姐拉你手吗？快握手！哼，没得我握不到的左手。一家人就是要整整齐齐嘛，连指甲的颜色都要一样。你是不是在骂我？